您的快递到了，怎么没有啊？ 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你？不不不，不是我。又是你？你认错人了吧？怎么总是你啊？都跟到家里来了？天大的冤枉啊！这就是个巧合，而且。 你在楼道里耍流氓，还在直播间里公然袭胸，我跟踪你这种变态干嘛？有人衣服扣子开了都不知道，到底谁是暴露狂？哎，就这样吧。 怎样能消消气，我都行。您要喝点什么吗？黑皮诺葡萄酿制。是的。 残余糖分低于六克每升，是的。果香为主吗？远晴，你接。远晴，男神呢？怎么还没来？我刚和阎洛通过电话，他说马上就到。男神有给你提今天直播的事情吗？那个女孩是谁啊？他是谁不重要，从小到大，阎洛身边的女孩为了找存在感，花样百出。 我习惯了，联络也习惯了 <coughs>。这件事情呢，是我不对，之前的耳光，我向你道歉。这个镯子我原价赔给你，但是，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你可不可以不要投诉我啊？ 这个工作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，赔是应该的。你凭什么跟我谈条件？过十百千五万？这镯子这么贵啊？ 对啊。哎，大伯母，哎，看见你哥了吗？他怎么还没来啊？啊啊，大伯母，你放心，你的生日啊，我哥他肯定会到的。你们先聊，我给他打个电话啊。好。大伯母特别喜欢女儿，可惜呢，只有只有我哥这一个儿子。哎，他一直催我哥赶紧找女朋友，可是我哥呢？ 臭着一张脸，把人姑娘全都给吓跑了。你说这可咋整啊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这有时候是福不是祸。我看你哥这次怎么躲得过？ 喂，妈！臭小子，你怎么还不来呀、啊？啊！我一会儿就回去，给您准备的礼物出了点小问题。我告诉你啊，除了女朋友，你妈我什么都不稀罕。妈，你怎么什么事都谈到女朋友？哥哥，人家还在等你呢。 三，站住！帅哥，我可是学校话剧团的专业龙套，演技包您满意。穿越，龙套，像大婶，像飞鼬，像。 我还是第一次见一个女孩子能把每套礼服都穿得毫无美感。恕、哎、我直言啊，一般人没有办法掌握我这种复杂的美丽。我可不可以自己设计一下？你死马当活马医嘛。再说了，只要是我答应的，绝对办得妥妥的。你再废话，交易取消。 thank you 勉强及格。那麻烦顾公子搭把手。啊！我原以为你会和男神一起参加开场舞呢。就是啊，我们还一直很期待呢。哎，你看男神。 言洛，很抱歉来晚了，大家继续。既然女朋友都带来了，那要不你们俩一起跳个舞呗？跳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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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呀，跳一个，好，跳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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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嘛。 介绍一下，这位是，我女朋友。伯母您好，我是颜洛的女朋友，我叫陆瑶。哎呦，你俩真好真好。真好哎呀，颜洛呀，还是头一回把女朋友带给我看呢啊，是吗、哎？是我比较害羞了。哦，这么说，你们都认识挺长时间了吧？ 啊！好你个臭小子，你还敢瞒我？你等着我收拾你吧！呃、啊，伯母，言洛呢？他是想给您一个惊喜，当做最好的生日礼物嘛？<laughs> 那是那是，绝对是最好的礼物啊！<laughs> 太惊喜了，<laughs> 真好！来来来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，是我儿子的女朋友，叫陆阳。 是不是人跟名字一样美呀？哎，我今天太高兴了！哎，你们大家吃好喝好玩开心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么我们去吃点东西，快去去去去！有好多好吃的呢，快去吧，可爱，去吧去吧去吧！臭小子，我靠！哎。 怎么样啊？上。 饿了啦，要不要来一个？不要，幼稚。这个可好吃了，你尝尝嘛，真的很好吃，你尝尝尝尝尝,尝。我说了不要了。哎啊哎 啊？拜托，我也是第一次见他，好吧？连你都不知道，他该不会是我哥花钱雇来的吧？怎么可能、啊？你哥才不会干那种事。这糖，还挺甜呢。嗯，好吃吗？好吃，你就多吃点。 要不我现在就去问他。第一次来这种地方，很不习惯吧？喝口香槟缓一缓。谢谢啊，也不会有下次了吧？你怎么看上去有点眼熟啊？啊？眼熟？怎么会呢？ 言洛，我知道伯母一直在催促你找女朋友，但是你不能为了应付她，你就随便带一个女生回来吧。不要自以为很了解我，也不要随便评价她。很抱歉，我还有事，失陪了。哎，别着急啊，我都还没吃蛋糕呢。